一说到隋炀帝啊，这个人在中国历史上可真是个不折不扣的矛盾体。他既是个功绩赫赫的建设者，又是个声名狼藉的暴君。他的统治呢，充满了宏伟的梦想，但也让整个国家付出了惨痛的代价。那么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咱们今天就来好好聊聊。所以你看，问题就来了，他到底是一个冷酷无情的暴君，还是一个眼光超越了那个时代的梦想家？好像啊，历史对他的评价就总是在这两个极端之间来回摇摆。你看啊，一方面他干了件大事儿，开凿大运河，这可是给后面几百年的繁荣打下了基础。但是呢，另一边也正是他这种不计后果的野心，把整个国家的资源都给掏空了，搞得几百万人丧命，最后连自己的王朝都给整没了。所以说，这两种说法其实讲的是同一个人，你说复杂不复杂？好，要想搞明白他这个人，咱们就得先看看他心里那张蓝图到底有多大。他想干嘛呢？他想打造一个能传千秋万代的超级帝国。这张蓝图里头最核心最亮眼的一笔，毫无疑问就是京杭大运河。这可不单单是条河啊，它简直就是隋炀帝所有野心的化身。多长呢？差不多1700公里。你敢信吗？这在当时啊是全世界最长的人工河。就光听这个数字1700公里，你就能想象这工程得有多么浩大。那他费这么大劲儿挖这条河，图啥呢？这背后的想法，说实话非常高明。你想啊，他把富得流油的南方和政治中心北方给连起来了，这样一来，运粮食、运物资效率一下子就上去了，还能给边疆的军队送补给，商业贸易也有了一条黄金水道。说白了，这条大运河就像一条大动脉，把皇帝的权力实实在在地输送到了帝国的每一个角落。还没完呢，他的野心可不止一条大运河，他还干了啥？修长城，在东边还建了个贼气派的新首都。你发现没？所有这些大动作其实都是为了一个目的，把这个统一的帝国搞得更稳更强。听起来都挺好的，对吧？一个伟大的愿景。但是任何伟大的愿景都是有成本的，那这个成本是谁来付呢？咱们故事的画风也就要从这儿开始变了。咱们接下来就聊聊这些了不起的工程背后到底付出了多大的人力代价。一个可以说是建立在无数人痛苦之上的帝国。550万，什么概念？这就是当时被抓去修大运河的总人数，550万啊！这一下，人力成本这4个字就不再是个空洞的词了，它背后是活生生的人，是无数个被毁掉的家庭和一条条鲜活的生命。而且这种残酷还不只是修工程，打仗也一样。隋炀帝当时非要去打高句丽，就是现在朝鲜半岛那边的一个强国。史书上怎么写的呢？说战场上尸骸堆积如山，臭气熏天，臭到什么程度？皇帝自己的营帐都得搬好几次家。你就想想他这种军事上的野心带来了多可怕的后果。他打高句丽呀，简直就是一次又一次的往坑里跳。公元612年，他拉起了一支号称100万的大军，这在当时可是史上最大规模的军队之一了。结果呢，输的那叫一个惨。但他不甘心啊，613年又来第二次，结果家里着火了，起义了，只能灰溜溜的收兵。到了614年第3次，这下可好，把国家最后一点家底都给掏空了，直接导致了全国范围内更大规模的造反。所以你看，几件事凑一块儿了，老百姓被没完没了的抓去干活，打仗又打得一败涂地，为了填这些坑，税收还重得要死。这3座大山压下来，整个隋朝基本上就是被逼到了悬崖边上。那么王朝都毁了，一片废墟，隋炀帝到底还留下了什么呢？咱们就来看看他这份充满矛盾的遗产，看看这片废墟上又是怎么长出新东西来的。隋朝的灭亡那叫一个快，国库里没钱了，全国到处都是造反的，
公元618年，隋炀帝自己被手下的大将给杀了。就这么着，一个只存在了37年的王朝，说倒就倒了。但是最有意思的地方来了，他的人和他的王朝都没了，可他当初的那个蓝图却流传了下来，甚至活得比他的王朝长久得多。这可能就是他留给后人最大的一个讽刺，也是最值得我们思考的一点。我们就拿大运河来说吧，它的真正价值是在隋朝灭亡之后才体现出来的。你想想，一个搞垮了隋朝的工程，转眼就成了下一个朝代唐朝那个黄金时代的经济大动脉。后来到了元朝，还加长扩建了它，让它在后面几百年里一直都是国家的生命线，一直到今天，它不还是世界文化遗产吗？所以啊，隋炀帝这个人的两面性简直是教科书级别的。他修大运河，短期看害死了几百万人，搞垮了国家。可你把眼光放长远点看呢，他却让中国的经济血脉通长了1000多年。他打仗，短期看把国库打空了，可从另一个角度说，也确实是把周边的对手都给打残了，给后来的唐朝扫清了障碍。他本人被当成暴君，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可他留下的这些家当却实实在在的成了下一个盛世的基石。绕了一圈呢，咱们好像又回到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但现在这个问题变得更深了。对于那些用残酷换来的进步，我们到底应该怎么看？这事儿啊，肯定没有一个简单的标准答案。但隋炀帝的故事，恰恰就是把历史的这种复杂、这种矛盾，活生生地摆在了我们面前，逼着我们去想，